前天不是不可以造出来，可是包括大陆的农民，他都可以用3万多块，他就可以做自己做一个做潜舰嘞，在池塘就可以潜下去，再浮上来，潜舰大陆农民都可以做。我想请部长看一下了哈，这个一个是真钞，一个是假钞，它的差别在哪里？一个可以用，一个不可以用。我其实觉得说，人云亦云的话，就算这样子的错误，其实马文君委员本身的中文可能程度也不是太好，因为其实一般民众也都大概会有尝试说无地放矢。我真的从来没有听过有人会把无地放矢讲成无屎放地，或者是他自创新词哦。那这样子的说法代表说他对于成语的理解可能本身也是有问题，才会人家说错他也跟着说错。我想这个程度上可能大家会比较担心一点，那尤其是当他被质疑说在国防外交委员会如果连英文都不会，到底怎么去做相关的国防外交的相关预算啊，或是相关法案的审查，尤其是外交这么重要的工作。行，麻烦请部长。请邱部长。发言好。部长好。今天早上民进党其实强势解冻了我们几个案子啊哈。不过我在这里还是要说明一下我们为什么冻结的原因。第一个，建龙级的潜舰建龙级的升级案，首先它的期程是107年到113年，在我们的合约设计上面至少延宕了1年以上。我们为什么冻结？冻结的原因是因为其实我们不在期程上面已经慢了，而且我们还没有做好的做任何东西的时候，我们先买了侧台。这个什么概念？比较简单的来讲，就像我们之前在提到我们轨道还没有新建，我们就先买车厢的概念是一样的。所以侧台它在我们的东西都还没有买，你要测什么东西？好，这个是我们当初冻结的一个主要的原因。那现在海军的解释是说，我们可以用延长保固，所谓的延长保固就是在我们验收以后才开始计算保固期。虽然这样子其实我们已经拿到旧东西了啦，不过这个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至少你现在还可以弥补。第一，主合约商就是我们的中科院，他跟美商是不是都同意我们延长保固？第二个，假如他们同意的话，主合约商必须正式发函给海军，而且确定正式的保固期限。第三个，延长保固是要花钱的，这些费用必须由中科院，就是我们合约商或者是美商去自行吸收，不能再花我们国家的钱。这是针对建龙级潜舰的部分。第二个，潜舰我们在这里我也再次说明，因为虽然运用很多的媒体去护航，或者用很多网军去制造假的讯息说我们党预算，老实说不用我们党，因为到现在大家看得到的连船厂最简单的船厂都还没有做好，2年了，而且预算早就全部都给了你。盖房子会这样吗？都还没有帮你盖好，你会把钱全部付给人家吗？他已经全部都拿走了。我们简单的讲，第一个潜舰的设计图其实也还没有完成，红区装备的输出许可美国同意也还没有得到，在执行潜舰的相关人员他们都很讶异，我们的军人什么时候可以在国会的殿堂公然把没有的事情说有，这是我要在这里特别提出来的，因为总会有机会未来是可以检视的。今天如果说连船厂都还没有盖好，我们凭什么执行进度不到10%，可是你要用掉60%的预算，总共500多亿耶，你到今年还包括民进党强势通过的105亿，总共300多亿，进度不到10%，可是你也拿了60%的预算，为什么？而且是真的重视我们潜舰吗？看起来没有，因为如果是重视我们潜舰的成功与否，他会把每一分钱都用在潜舰最核心的这个制造上面。可是现在最早完成的是什么？潜舰的办公大楼，他花掉很多钱。潜舰不是不可以造出来，可是
包括大陆的农民，他都可以用3万多块，他就可以做自己做一个做潜舰呢，在池塘就可以潜下去再浮上来，潜舰大陆农民都可以做。我想请部长看一下了哈，这个一个是真钞，一个是假钞，它的差别在哪里？一个可以用，一个不可以用。3年后，我们可能也可以看到潜舰的雏形做出来，它的差别在哪里？一个可以用，一个不可以用。一个安全，一个可能会导致，如果我们不在乎预算怎么运用的情况之下，它可能会有很多的危险。这是我们这特别要提出来的。你们可以运用多数的人数，还可以还是把预算通过，因为300多亿也不差今天解冻的这10亿了。啊，所以另外也要讲到 F51 啊，哈 ，F51 其实大家都非常关心它的弹射座椅。其实除了这些因素以外，我觉得还有一个部分可能需要精进的，也请部长要重视，就是它的救援流程跟它的方式。因为老实说，这次的救援时间拖太久了，发生到人救起来要1个多小时，可是它距离岸边其实只有1.4海里，1.4海里大概是多远？不到3000公尺，1海里1800多公尺嘛。如果一般可以跑5000公尺的人，其实他15分钟就跑到了。我们今天为什么要特别讲这个？出事的时候站管已经知道了，可是他救援都可能要经过我们的空作部、空军作战中心，还要到横直所，然后到国收中心，然后你再派员来救援。其实这样，因为救援其实是跟时间赛跑，搜救为什么一定要国军？这是我们必须要去思考的一个部分，应该协调最近的人力救援，因为所有的港口都有海巡、案情中心，你也可以征用附近的渔船啊、扇板船，因为比如说像我们船速如果20节的话，它3分钟可以走2000公尺，它4分多钟就可以到我们事故的现场，你用再慢一点的船速10节的好了，它也10分钟就可以到事故的现场。今天我们在这个事故的救援，我们希望也可以去检讨我们这个救援的流程，应该把它当成那个作战的战时的那个状况来处理了哈。另外第二个就是中科院的无人机，我们不是有征召功能吗？我们研发花了那么多钱做征召做无人机，可是我们在这么多次的事故以来，我们好像从来没有看过我们的无人机派上用场。这个部分海上风浪很大，它也比较危险。我们直升机上面有人员2到3人，其实它容易累，而且它飞2个小时就必须要折返。如果你搭配无人机，其实它不断的在附近征收，我想它一定事半功倍。这个部分，国军花那么多钱买这么多新的装备，可是我们都用旧思维在做事。在这里，希望可以与时俱进，也可以请部长在这个部分可以精进检讨，然后改善我们的作为。好的。每一分钟都可能可以让人起死回生，这个部分我们还是请部长重视。另外，在最后一个哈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部分，这是服装站的部分，我们才刚刚开幕，可是现在准备了半年以上的系统，我们现在面临到什么样的状况？第一，商品爆单；第二，系统宕机；第三个，现场欠货。这是国军要用的东西，今天如果在临时突发状况，比如说要救灾，或者突然有一个战争的状况，我们自己都没有办法提供及时的这些物品，这个问题出在哪里？我想这个已经有很严重的问题。我请不好意思，我请部长看一下哈，它上面这个延货出货的公告，它上面写了一个什么样的理由？一堆理由，然后说我们的这个不能。如期提供的原因，其中上面还写加上部分商品受疫情影响运输，他写错了，应该是大部分商品都没有办法提供，而且这些都是台制的，因为我们国军要用的几乎都是台湾必须要自己能够制造，这跟疫情发生的运输有什么关系？胡说八道，然后一堆的理由。这个部分也请部长在会后可以关切，然后精进改善，然后提供相关的资讯给我们。委员刚刚指导的4个议题，对，我们会回去一个做个书面资料向您报告。好，谢谢。是是是。好。